娱乐周到，无需客套。大家好，我是小鲤鱼。郭晶晶怎么也没想到，她前脚刚被香港贵妇团踢出群聊，后脚公公霍震霆亲自出面为她撑腰。近日，一张号称集齐港圈阔太的合照引爆网络，亲儿媳徐子淇与林建苑爱女林田儿稳占 C 位，拼命嫁入豪门的李嘉欣只能勉强站在边缘。但画面中唯独少了霍家儿媳郭晶晶。要知道，当天郭晶晶不仅去了，手上还带着鸽子蛋般红宝石，明显是精心打扮过。此事一出，郭晶晶遭港圈贵妇排挤的消息迅速登上各大头条。在豪门遍地的香港，阶级观念十分严重，豪门圈聚会也暴露了名媛阔太们的地位。屡屡挤不进阔太圈的郭晶晶也一度被质疑遭到排挤，毕竟除了大陆人的身份之外，郭晶晶的出身与豪门比起来实在太寒酸。父亲在铁路工作，母亲是胶片厂工人，如果没有一块代表世界冠军的金牌，郭晶晶或许永远也拿不到豪门的入场券。而身着普通地摊货的郭晶晶也很难打入一众珠光宝气的阔太太之中，甚至就连香港的媒体都认为太接地气的郭晶晶上不了台面。然而在小鲤鱼看来，郭晶晶或许还真不屑于与阔太圈交往。且不说霍家是对国家做出过重大贡献的红色资本家，郭晶晶本人的身份就已经与一众名媛阔太拉开差距。相比于那些靠家族事业庇护的阔太太们，郭晶晶不仅是拥有世界冠军头衔最多的中国运动员，即便如今已经退役，她身上的头衔也让很多名媛贵妇望尘莫及。而当外界盛传郭晶晶被港圈排挤时，霍家人的态度也早已为郭晶晶撑了腰。作为小叔子的霍启山将郭晶晶当成了自己的理想型，直言娶妻就要娶大嫂这样的女人，而婆婆朱玲玲更是给了郭晶晶足够的空间。当其他豪门媳妇儿为了稳固地位纷纷沦为生育机器时，婆婆朱玲玲却从未给郭晶晶任何压力。而郭晶晶生下三个孩子后，霍家也大方奖励了13亿巨款。三胎女儿出生时，婆婆朱玲玲更是亲自去为她挑选了一块价值30万的名表。不管是出席任何场合，朱玲玲都对郭晶晶赞不绝口。相比于生下两个孩子却还始终没有办婚礼的奚梦瑶，郭晶晶与婆婆的关系简直太让人羡慕。而作为公公的霍震霆也同样十分尊重郭晶晶。当年霍震霆在儿媳婚礼上的那句感谢郭晶晶下嫁，直接引起了舆论的争相报道。而霍震霆每次与儿子儿媳一起出席活动，也总会将 C 位让给自家儿媳，父子俩则是分立两侧，为郭晶晶保驾护航。有了婆家给的这份底气，郭晶晶自然不惧外界的流言蜚语，在霍家的地位更是无人撼动，就连公公去看孙子都要经过他的同意。2022年7月，郭晶晶一家出席香港书展，公公霍震霆牵着小孙女的画面无比温馨，一家五口之间其乐融融。而事实上，郭晶晶也并没有受到阔太圈的排挤，反而是很多名媛贵妇都争相与之结交。在前不久的一场名媛派对上，林建岳的女儿林田儿、霍启刚的堂妹霍永诗等名媛纷纷出席，郭晶晶也罕见低调地出现在合影当中。相比于打扮奢侈华丽的贵妇们，郭晶晶一袭普通的红裙同样亮眼。而这条裙子早在她去年接孩子时就已经被拍到过，足以见得郭晶晶的节俭。私下里的郭晶晶将更多的时间放在了照顾孩子和帮助丈夫事业上，不论是霍家的门风还是郭晶晶的个人作风，都足以证明郭晶晶并非被贵妇们抛弃，而是她不屑于参加所谓的贵妇聚会罢了。其实霍启刚并不是霍家真正的接班人，当年在霍英诺的葬礼上，作为长孙的霍启刚手捧遗像走在队伍的最前面，同时还与父亲一起作为葬礼上的迎宾。霍家门风严格，而霍英东早在离世前就已经定下规矩，只有大房的子孙才能继承家产。
霍启刚在葬礼上的表现似乎也已经向外界宣告自己正是霍家的真正接班人。然而多年后，霍家的格局却发生了重大变化。原本打算继承家产的霍启刚选择了弃商从政，引领霍家企业的重任落到了两位弟弟手里。而在祖母吕燕妮的葬礼上，仿佛也已经预示了这一点。2020年9月，霍英东的原配夫人吕燕妮去世，葬礼上霍家四代全员到齐。然而这次站在门口迎宾的却变成了霍启刚与霍启山。霍英东生前曾娶三房太太，但二房三房却都是在吕燕妮的同意之下才得以进门。霍英东更是明令禁止二房三房子女从商。霍英东对待太太吕燕妮的态度足以证明霍家的门风有多严谨。而在他的葬礼上，霍启山能和哥哥一起迎宾，也证明了他在霍家的地位。而两起儿子何猷亨退出奥宇董事之后，霍启山也果断抓住机会，正式成为了奥宇董事会的董事。如今的奥宇董事会当中，何鸿燊二房家族与霍震霆家族的实力旗鼓相当，霍启山已经名正言顺地成为了霍家第三代的代表人物，也一度被视为何超琼统领奥宇事业的接班人。霍震霆的三个儿子当中，长子从政，次子从商，绝对是豪门中的一股清流。不过即便霍家三代人个个势力庞大，到了郭晶晶面前也能被他轻松用一个眼神拿捏。2020年霍英东夫人吕燕妮的葬礼上，霍家长房三代人合体接受媒体采访，失去了母亲的霍震霆伤心至极，无暇顾及后辈们的行为。而作为小辈的霍启山与霍启仁迷迷糊糊地直接站上了父亲身后的最高台阶。毕竟在规矩严谨的豪门世家当中，每个人的站位都十分有讲究，更何况是在祖母的葬礼上。站在媒体面前的霍家人更不能被外界抓住把柄嚼舌根。于是此时作为大嫂的郭晶晶，在意识到两位小叔子的不当行为之后，立即发出眼神威慑，紧接着一个摆手，让霍启山和霍启仁意识到了自己的错误，赶紧站到自己应该站的位置。仅靠一个眼神就保全了霍家人的体面，足以看出郭晶晶的智慧。而作为霍家的代言人，郭晶晶已经不是第一次帮霍家保全名声了，而是时时刻刻都在照耀着霍家的发展与名望。2013年，霍家二代子女不顾霍英东老爷子20年不分家产的遗愿，争产案闹得满城风雨。作为长子的霍震霆不堪其扰。正当霍家因为争夺家产声名狼藉时，郭晶晶带着三个月大的儿子与霍启刚一起搬离了霍家大宅。而让外界意外的是，这对豪门夫妻就连搬家竟然也能如此低调，随行的保姆全程照顾孩子，所有的东西都由夫妻俩亲自搬运。霍启刚背着蛇皮袋的样子丝毫看不出是一位豪门大少。在接下来的几年间，郭晶晶更是凭一己之力扭转了霍家的在外的名声，让丈夫霍启刚的从政之路越走越顺。穿几十块的国货球鞋走红毯，带几块钱的发绳出席阅兵典礼，就连给孩子买衣服都会反复比价去地摊小店。郭晶晶的节俭也同样带动了霍启刚拎大米买蔬菜，曾经十指不沾阳春水的豪门阔少，如今连不同摊位的番茄价格都能烂熟于心。但对自己节俭的郭晶晶与霍启刚在做起公益来却从不吝啬。疫情期间，两人光是捐款金额就达到了7000万，还会亲自上街给流浪汉派发盒饭。在郭晶晶的支持下，霍启刚的从政之路越走越顺，成为香港一哥指日可待。而郭晶晶也做到了不需要珠宝加持就能得到外界的追捧与喜爱，不在乎霍家争夺的百亿资产，一心辅佐霍启刚走上仕途，这才是郭晶晶的清醒和高明之处。但除了郭晶晶的清醒，霍启刚对郭晶晶的爱情才更加让人羡慕。霍启刚这个分分钟几百万事业的男人，在遇到郭晶晶之后就变成了一个近乎迷弟般的存在。两人结婚之前，霍启刚就几乎对郭晶晶寸步不离，彼时不管郭晶晶去哪里比赛，他
他都会扛着自己的超大号相机跟着郭晶晶满世界跑。两人结婚之后更是过起了一家五口甜蜜的小日子。他会和郭晶晶一起逛超市，拎蔬菜，扛大米，甚至连当天的菜价都记得一清二楚。而对于孩子，他也是照顾得十分周到。明明家里有保姆帮忙，但霍启刚仍然会帮孩子换尿片、做饭、洗碗。2008年奥运会备战期间，郭晶晶也惨遭有心之人潜入游泳馆，用红外摄像机偷拍了透视照片，赛场的许多运动员也无一幸免。然而当这件事传到霍启刚那里时，他却丝毫没觉得郭晶晶这些不光彩的黑照丢人，而是在采访时怒斥偷拍者为郭晶晶发声，据说还狂砸千万帮郭晶晶销毁网上流传的黑照。2012年他与郭晶晶刚刚大婚，并有女性故意碰瓷，爆出了很多与他相关的桃色新闻。为了不让郭晶晶受委屈，一向好脾气的他竟然连发三条微博澄清，堪称护妻狂魔。别的豪门在为了小三家产闹得鸡飞狗跳时，霍启刚带着郭晶晶远离纷扰，成了豪门中的一股清流。而夫妻俩对外营造的良好形象也让霍启刚顺利当选了全国青联委员会副主席。结婚十年，郭晶晶与霍启刚互相成就，只有这样的夫妻才是婚姻中的典范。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欢迎点赞、订阅、加转发哦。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